Huangfu, Shu Min, we're together. 本课堂将成为各位脱单道路上的指南针，帮你处理各大情感类疑难杂症，并指点迷津。切，不收取任何费用和打赏。核心问题就是如何鉴别渣男以及渣男的套路。这样，我先出道选择题，随堂测试下。以下三句话，哪一句话是渣男说出来的 ？A. 暂时不想谈恋爱，等考研以后再说吧。B. 你是个好姑娘，但是我们还是做朋友更合适。C. 傻丫头，我脾气臭，缺点多，跟我在一起害怕伤害你。选 B。 喂，这分明就是一张好人卡嘛，渣男。我们来看一下 B 选项。B 选项确实是一张好人卡，很多女生觉得收到好人卡，自尊心受到了伤害，男生就是渣男。非也，这种拒绝是干脆的，表示不想与你周旋和暧昧，这样明确的态度，还算不上是渣男。选 A， 说出你的理由。什么考研都是借口吧，真正的爱情是不会被考研所阻拦的。 对 ，A 选项呢，确实很有迷惑性。考研结束再说吧，这句话含糊不清，容易让人产生歧义。考研有可能是个借口，但是他用一个借口来拒绝你，他还是顾及女生的面子，于是婉拒了。嗯，明白。难道是选 C 呀？不是啊 ，C 很好啊，他还为女生着想呢。哦、是啊，陷阱，审题抓漏洞。首先，傻丫头。 这种语气俏皮却是最暧昧的话，这就是典型的欲拒还迎。其次，我们要透过体面研究本质，害怕伤害你就是要为伤害你做铺垫啊！啊，这种渣男特别会攻心，故意暴露自己的缺点，试探你的底线，给你打预防针，最后让你认为你才是唯一可以拯救他的人，无条件包容他的缺点，肆无忌惮，最后你只能深陷其中，自我催眠，遍体鳞伤。 全是套路啊！周经理，这的音乐有点吵，我们能换成爵士吗？把音乐换成爵士。谢谢周经理。嗯哼哼，嗯哼哼。 要以嗯哼哼作为结尾，莫名其妙的开心起来，一下子就把场上的氛围搞得暧昧起来。总之，用上嗯哼哼，这场约会就先得10分。关于微笑的套路，很多中国女生喜欢咬唇笑，殊不知日本女生更喜欢的是吐舌笑，这才是高级的心机笑。我先示范一下啊。 你吃饭了吗？哦，你牙痛？不痛啊。舌头痛。有点。哎，同学。下面讨论一下女性魅力问题。要知道，傻直男这种动物总是被不经意的打动。 腰细，第三，不经意的触碰到对方，简直一举三得。啊，好，谢谢师长。嗯，哎，回来啦，来来来，作业呢？大获全胜！我跟你说，周瑜那个渣渣已经被我迷得五迷三道了。 我现在只动，他不敢往西。我让他跳楼，他不敢跳海。这么厉害，差点我自己都吸。太优秀了。哎，对，朗朗，你那个吐舌笑好用吗？我只能说
我真的很像一只妙蛙虫。没事没事，多练练招，多练练。大姐大姐，你呢？对方完全不为所动。啊？谁呀？怎么不开眼？路上遇到的，也没特意找。谁嘛？你跟我说说，我们认识吗？ 范师兄，那这不怪你，他本来也就不是个正常人，但这并不代表我们的套路有问题。你干脆再换个人吧。嗯。嘿！哎呦，干嘛？ 能不能别叫老师了？从今天起，你就是我兄弟。来，兄弟，我太理解你了，兄弟。我那个时候也有一个特别喜欢的兄弟。朗朗，今天520，你陪我喝酒，仗义。 来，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啊，祝我发财！ 为什么要送樱桃啊？因为你拿樱桃套路别人，我就拿樱桃套住你。那一刻，黄甫无比幸福。原来真正的爱情里没有套路，唯有真心。那些所谓成功的套路。 都是对原本爱你的人才会有效。多少次跌倒。